漱口完嘴巴还臭的朋友，这集你一定要收藏起来。最近有一个病人来，他的口臭很严重，不管怎么刷牙漱口都没有用，老婆都快要跟他闹离婚啦。结果有天来我们诊所用内视镜检查，才发现原来他的鼻子长得满满的霉菌球啊。不过不用担心，经过我们诊所的手术跟药物治疗后，终于换回了老婆对先生的心啊。所以口臭的话，就有可能是鼻霉菌的问题咯。当然不是啊，口臭最常见有3个问题。第一个一定是牙齿的问题，卫生不好，有牙周病或是牙结石，就让你嘴巴容易产生气味。第二个有可能是肠胃的问题，胃食道逆流，肠胃消化不良，嗝上来的气就有可能会让你觉得有酸酸臭臭的味道。第3个可能是鼻子的问题，鼻塞、鼻窦炎的状况，常常用嘴巴呼吸，让你的口水变得比较粘稠干燥，而产生异味哦。所以你有口臭的困扰，找不到原因，记得来康福耳鼻喉科检查哦。